这篇复杂的文章，我们终究是走过了艰难的语法和词义，剩下的时间我们只管简单的填词造句，把你融进一笔一画里，牵着你的手，讲述出不完美却属于我的故事。毕竟我爱的你就只是你自己，你最爱的人，最爱你的人，和你共度一生的人，遇见同一个人，注意了，真的要好好珍惜，你可是相当幸运儿，否则请你不要伤心难过，你所遇见的都只是过客而已。东风轻送仙云雀，夜海摇影天蓝，一行白鹭舞翩翩，枝头磊颤摇曳露红颜，携春柳细柳丝挽，涟漪互动双鸳，翠竹丁下忆少年，恋歌江畔谁曾五十弦。也许生命的美在于遇见，我不知道这一生会遇到多少人，也不知道会有多少清新的相遇，或许这世上有很多人都可以惊艳你的时光，但能够愿意留在你身边，直到慢慢温柔的你的岁月，陪你哭，陪你笑，陪你等待，陪你花开，一生也许只有那么一个。遇见了形形色色的人之后，你才知道原来世界上除了父母，不会有人掏心掏肺对你，不会有人无条件完全信任你，也不会有人一直对你好。你早该明白，天会黑，人会变，人生那么长，路那么远，你只能靠自己，别无他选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